在肖战首演的话剧《如梦之梦》上演之际，虾圈里发生了一场惊天动地的风暴。某著名博客仲夏星 XX 拥有101万粉丝，宣布脱粉肖战。仲夏星 XX 曾力挺肖战，在肖战低迷时期为他发声，并担任肖战超话大咖，其在虾圈的声望可谓家喻户晓。这一年多影响了肖战无数的粉丝，却选择在肖战东山再起时脱粉。盛夏星 XX 的离开在虾圈激起了千层浪，首先是大批的虾姐涌到他的博里取关脱粉，随后他在微博留言区又翻车，大量夸奖龚俊的内容出现在评论中，似乎都是赞龚俊踩肖战，甚至有说不出半年龚俊就会成为下一个肖战，龚俊截胡了肖战的汽车代言等言论。所以仲夏星 XX 指的是龚俊已经爬墙，这引起了无数虾姐的愤怒。无以言表的仲夏星 XX 不得不发文表示绝不会抱歉肖战，并称会消耗。不过仲夏星 XX 并没有注销微博账号，虽然查不到账号，但在朋友圈里依然可以看到，显示器为暂不可见，一周后恢复。仲夏星 XX 只是一周就把微博屏蔽了，这段时间他是否打算狂删关于肖战的微博，封锁隐身，誓言不会对不起肖战，即删微博，还是难平虾虾愤怒？众虾无不觉得他恰到好处的烂钱，利用虾肉引流，吃相难看，纷纷相约当日在仲夏星 XX 微博恢复4:27准时出关。仲夏星 XX 有没有见过单改的红利？龚俊凭《山河令》爆红，让他看了新立意和翻墙呢？现在还不知道，但是可以肯定的是，虾圈里失势的大将对肖战近期的后台数据或多或少都会有影响。